那阿冈昆今年也是这个重磅出击为了配合大家的各种需求，木工项目一直是很火的。那之前的木工呢，大家申请过的都知道，都是一个16个月到2年这样的一个项目，甚至有更长时间的，有3年的这种 Advanced Diploma。那今年亚冈昆这边是出了一个很有特色的项目，它这个项目的设计是2年，但是呢，它明确的在项目里面说了，我是一个2年设计的项目，但是我压缩了课程，集中在1年上完但是这个课程原本的设计是2年的，也就意味着这个项目是可以拿到3年的毕业工签的，我们就可以短平快的进入这个紧缺赛道。所以而且这个项目它其实是从零基础开始教，并且它里面除了这个木工的基础知识之外，还涉及到很多，比如说画图呀、建筑设计呀、工程报价等等这一类的学科，就很适合零基础，我还没有确定说我到底是未来走木工还是建筑哪一个方向这样的人。那么这个项目就尤其适合这个硕博赛道的夫妻双打尤其是在这个渥太华本地去读硕士的。如果说家里的另一位这个队友说我希望读一个短平快的，这样又能去助力后面移民的这样的一个项目，那亚冈昆这个项目是非常非常适合的一个项目。它这个应该是一个建筑木工的项目，因为它是盖房子什么之类的，觉得也它的适用面是比较广的，所以这是一个 college 的在渥太华的项目。好，然后讲它的这个细节，要求也非常简单。它现在接下来的一个 intake 是2026年的9月份。那我们知道木工项目一般都是比较火的，所以说如果想要申请的话，目前还是开放的希望大家这个申请通速很快就会没有。